同学们好，在这一节里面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天体物理学简史。那么天体物理学的开始呢，基本上是在1859年由基尔霍夫他发现太阳光谱里面存在这种吸收线，并把它证认出来。而且他会发现吸收线它所对应的这种波长是特定的，并且跟我们实验室里面一些特定元素的特定的发射线对应的波长是一样的。这也表明太阳的大气里面存在和我们地球上相同的元素。那么到了1864年，由哈根斯他对别的恒星的元素的谱线进行了证认。到了1874年，人们通过日食观测发现了氦元素。那么氦呢，它其实是个希腊的词根，表示的是来自于太阳的。因为当时发现的来自于太阳的这个元素在地球上还没有被发现，所以说大家把它叫做来自太阳的元素，叫氦元素。当然我们现在知道地球上也有氦元素的。那么到了1905年到1913年这段时间里面呢，出现一个恒星的物理研究里面很重要的赫罗图，这是由两个天文学家的名字 的首字母来命名的。那么他画的是恒星的光度跟这个恒星的光谱型或者是恒星的表面温度这么一个图。那么在这么一个图上，你会发现恒星呢，它在这样的图上不是随机分布的，而是会分布在一些特定的区域。那么这个在介绍恒星的那章节还有恒星的演化的那个章节里面，我们会再次提到。到了1915年，爱因斯坦提出了非常有名的广义相对论，那么这个是完全改变了我们对整个时空对整个宇宙的这个认识。那么上个世纪20年代左右呢，人们已经开始发展了恒星的大气电离理论，还有恒星内部结构的理论。前面我提到过，关于恒星的理论，它的形成演化等等，是现在最为成熟的两大天体物理这种理论体系中的一个。到了1929年呢，很有名的哈勃关系，这是由著名的天文学家哈勃所发现的。他发现了星系的红移跟距离之间存在一个正比的关系。那么他发现的事情是这样子的，发现所有的星系呢，好像都在远离我们而去，而且呢，这些星系呢，它离我们越远，它退行的速度是越大的。那么你可以反过来想一下，这就表明呢，整个宇宙好像是在膨胀的，而且呢，这种膨胀呢是没有中心的，也就是说你在任何地方都会看到类似的现象。然后如果你让时间繁衍，这就表明在过去呢，他们会靠得更近，一直推到某个时间点，他们可能就起源于一个起点。这也是最开始人们有这种宇宙起源于大爆炸的这种想法的来源的这种一个观测的这个依据。那么到了1932年和到1934年期间呢，人们发现了中子的存在，并且提出了一种天体叫中子星。那么中子星呢，是一种主要由中子构成的这么一个非常致密的核物质构成的天体。到了1938年，热核反应理论开始提出来了，人们了解到恒星的能量来源是它内部进行的热核聚变反应。到了1948年，宇宙大爆炸理论提出了，这个主要是由苏联的 天体物理学家伽莫夫提出的。他认为关于宇宙大爆炸的理论是描述一种宇宙起源的过程，所以他想把这样的理论叫做 Alpha Beta Gamma， 就是 ABC 这种表示起源的这样子的一种理论。所以说呢，伽莫夫他是 Gamma， 所以说呢他要找一个 Alpha 跟 Beta， 所以他又拉了两个人构成了名字排成 Alpha Beta Gamma 理论。所以说他们开始并不是叫这个是宇宙大爆炸这个理论。那么有另外的天文学家呢，他听到这个理论觉得有点荒谬，宇宙起源一个大爆炸。所以说事实上这个天文学家也是很有名的，他在英国的那个广播公司里面呢的一个现场脱口秀的这种节目里面，就有点嘲笑他们说这些人居然提出宇宙大爆炸理论。结果宇宙大爆炸这个名字起得相当的贴切，就一直被沿用到今天。那么到了上个世纪60年代呢，这可以说是射电天文学的一个黄金的一个年代，出现了射电天文的四大发现。他们包括类星体的发现，那么类星体就是一种活动星系核里面一类光度特别高的活动星系核。那么活动星系核我之前提到过，它是一种处于活跃的吸积状态的超大质量黑洞。那么四大发现中的第二个呢，就是脉冲星的发现。那么人们也意识到脉冲星就是大家苦苦寻找了30多年的之前预言的中子星。另外还有星际分子的发现，那么这样的发现就意味着星际空间有可能产生有机分子，那么这也意味着有可能会有跟生命起源相关的这些过程和物质的存在。那么另外一个很重要的发现就是微波背景辐射。那么微波背景辐射的发现呢，是宇宙热大爆炸宇宙学的一个非常强的支持的观测的证据。到了上个世纪70年代呢，这时候人们开始拉开了空间天文学的真实的一个序幕。人们对太阳的伽马射线暴还有宇宙里面的伽马射线暴进行了很好的研究，
并且人们还发现了酸中子系统里面，它们通过引力波辐射轨道衰减，绕转的越来越快的这么一个验证，这是对广义相对论的一个非常好的支持，也算是间接的探测到了引力波。到了上个世纪80年代，这时候中微子天文学开始出现，而且人们也发现了宇宙中存在引力透镜，这个也是广义相对论所预言的一个效果。到了上个世纪90年代呢，一系列太空望远镜，包括 COBE、IRIS、哈勃太空望远镜、Chandra X 射线太空望远镜、XM 牛顿 X 射线太空望远镜，他们都相继发射。这时候呢，人们算是对宇宙开始了大尺度的全波段的研究。接下来，我们来从诺贝尔奖来看一些重大的天文成果。那么最近40多年来的诺贝尔物理学奖呢，总共有10次是属于天体物理领域，包括1970年，这个是由阿尔芬他获得了诺贝尔奖，主要是奖励他在磁流体力学方面做出的重要贡献。那么我们知道，比如像我们的恒星等等，它们都是可以被看成是一个等离子体，所以说呢，磁力土力学呢对于恒星性质的描述是非常重要的这个理论。到1974年，由 Hirsch 跟 Ryle 他们两个呢分享的诺贝尔物理学奖，奖励他们发现了脉冲星，而且他们发明了射电综合孔径技术。那么这个技术能达到的一个好处，就是使得这个射电望远镜的阵列它可以达到一个非常大的有效口径，从而达到非常高的角分辨率。1978年呢，是由这个彭喜亚斯跟 Wilson 他们两个人奖励他们发现的微波背景辐射，而且它的温度是在3个开尔文左右，这跟大爆炸理论所预言的当时残留下来的背景辐射一直冷却到今天所对应的这么一个温度。1983年呢，是由 Fowler 跟钱德拉塞卡他们获得了诺贝尔物理学奖，奖励他们在恒星的核合成还有核天体物理方面做出的贡献，以及恒星结构方面的深入的理解。1993年呢，是由福尔斯跟泰勒他们发现了刚才我所提到的脉冲双星、双中子星绕转，这也是验证了广义相对论所预言的引力波辐射，以一种间接的方式。2002年呢，是由3个人来分享 Jacconi、Davis 还有 Koshiba 他们分享的诺贝尔物理学奖，分别奖励他们开创了 X 射线天文学还有中微子天文学。2006年，这个约翰马瑟跟乔治斯穆特呢，他们获得了诺贝尔物理学奖，奖励他们发现的宇宙微波背景辐射的黑体形式还有各项异性。到了2011年，由帕尔马特、斯密特还有李斯3个人分享的诺贝尔物理学奖，他们通过观测超新星，最终得出了一个很重要的结论，发现我们今天的宇宙是处于一个加速膨胀的过程。到了2015年，由卡基塔还有 McDonald 他们发现了中微子震荡这一个重要的物理现象。那么中微子震荡呢，就表明中微子是有质量的，不同种类的中微子之间在传播的过程当中可以互相转换。那么这是最近的2017年，这个是奖励引力波的直接探测。那么大家可以看到，这3个获得引力诺贝尔奖的科学家，他们的年龄是相当的大，所以呢，人们经常说诺贝尔奖其实也是一个长寿奖，你可能很早就做出了发现，但可能需要几十年以后你才可以拿到这个奖。好，这一节我们就先介绍到这边。同学们好，在这一节里面我们来简单介绍一下天体物理研究的意义和方法。那么其实前面我也提到过，为什么我们要做天体物理研究呢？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要满足我们人类的好奇心，我们想要探索整个宇宙的奥秘。所以呢，这句口号我觉得相当的好，就是 The universe, yours to discover。 另外呢，天体物理呢，它的自然的环境里面可以创造非常极端的物理条件，比如说强引力、超高的密度、超强的磁场、超高的能量，还有超强的这种真空，这个都是要远远比我们实验室里面所能创造出来的物理条件要更加极端，所以它可以 很有效的来检验一些非常基本的物理理论，比如说广义相对论。那么天体物理的研究方法呢，我们来看一下我们是怎么来获得来自宇宙的信息的。那么根据于不同情况呢，我们会有不同的手段，比如说呢，最直接的一种手段就是对于像陨石这些小行星什么的，它们落入地球被我们跟我们大气产生摩擦，它没有烧完落到地面就成为陨石，对于这样的天体我们可以直接把它拿过来研究。另外对于月球，人们已经可以登月，可以把上面的土壤啊、上面的物质取回来进行研究，那么这只是限于极少数部分的这种天体。
那么还有一种研究手段，就是我们可以通过宇宙线粒子，这种都是有非常高能量的粒子，我们可以来研究它们的起源，它们来自于哪个天体，从而我们可以了解那个天体上有存在这种加速高能粒子的这种物理机制的存在。那么我们对于宇宙信息的最主要的获取的来源就是电磁波的辐射。那么除了这个传统的电磁波段的辐射以外，那么我们还可以通过中微子，比如说恒星内部的核反应就可以产生中微子，比如太阳里面的四个氢原子烧成一个氦原子，中间就能产生很大量的中微子。另外呢，我们还可以通过引力波辐射来了解天体。那么关于电磁波辐射呢，现在呢我们可以说已经是有足够好的技术手段，所以我们已经走向了全波段。那么从这个表里面，我们简单来看一下一个大致的划分。从波长非常长的范围，我们通常会把它叫做射电波段，比如说它可以是从3厘米到30米的波长，甚至更长。那么这样子的观测，我们在地面上就可以做到，通过所谓的射电接收器就可以来接收这样的信号。那么波长如果再短一点，就到了微波波段，基本上是在1毫米到3厘米。同样我们可以在地面上观测，也是用射电接收器，波长再短一些就到亚毫米波段，大概可以从100微米到1个毫米。那么对于毫米波呢，我们通常的观测需要在高山上，在气球或者在火箭或者是太空里面用到的探测器是这种测辐射热器。那么亚毫米波主要是因为它容易被大气里面的水蒸气吸收，所以说我们要找到高山，找到特别干燥的地方，最好是高山上的这种沙漠的地方。那么波长再短一点就到了远红外，大概是2到100微米这个范围。那么对于这个波段呢，我们通常采用的观测可以从地面上进行，也可以气球、卫星等等。这时候我们就用到了所谓的 CCD， 这个也就是我们比如我们数码相机里面、我们的手机里面这个照相里面用的这个接收的探测器 CCD 电子耦合器件。那么波长再短就到了近红外，大概是0.8到2个微米左右。然后波长再短呢，就到了我们可见光波段。可见光波段大概是从0.4到0.8或者是0.7微米，也就是4000埃到7000埃这个范围。那么可见光呢，显然是可以在地面上观测的，当然了我们也可以在太空中观测，因为太空中观测最大的好处就是不会受到地球大气湍流这种湍动的这种影响，我们可以得到非常好的这种像素，拍出非常清晰的照片。比如说很有名的哈勃太空望远镜，它就是在可见光包括在紫外波段工作，但是它是在太空，所以它可以拍出非常多非常精美的传世的这种佳作。那么波长再短呢，就到了紫外波段，它基本上波长是在1000到4000埃左右。那么紫外波段里面波长比较长的话，那部分还是可以到地面的，那么波长比较短的那部分呢，它都是会被我们的地球大气给挡住的。当然这对我们来说是有好处的，否则我们天天被紫外线给照射，人类肯定就是会灭绝掉的。所以呢，对于很短的紫外，就极紫外、原紫外的观测呢，我们同样是要在远离地面的地方，所以可以在火箭上观测，或者可以在太空卫星里、太空望远镜来进行观测。那么波长再短就到了软 X 射线能段，它的波长就是大概在10到100埃左右。那么对于软 X 射线，我们这时候通常会用能量来表示了，就是用电子伏特、铅电子伏特这样子来表示。那么波长再短，或者是说这个光子的能量再高，就到硬 X 射线还有伽马射线，那么它们的能量范围可以到几百 keV 到更高的这种能量的范围。那么我们知道电磁波呢，或者说光子呢，它是具有波粒二象性的，那么随着这个光子能量越高，它的粒子性是越来越强的。同样的，由于这些光子的能量它越来越高，所以它的光子流量对于同一个天体来说，跟光学啊这些波段的那种流量来比，它通常要小得多。所以呢，对于 X 射线、伽马射线呢，用的探测器是光子计数器，真的是有想一个一个的把这个光子接收过来。所以说像在 X 射线天文学里面，大家经常会说的一句话就是每一个光子都是值钱的，就是 every photon counts。 这不像光学那边你随便拍一个天体，它有无数的光子，多的可以让你可以随意挥霍那种感觉。接下来要介绍一个很重要的概念，叫做大气的透射窗口。那么这个就是描述的我们地球因为有大气的存在，它当然有好处了，保证我们免受紫外线、 X 射线、伽马射线的照射，所以说我们没有问题。另外这个大气也可以给我们地球起到保温的作用。另外对于一些小天体，它如果落入地球，那被这个几千公里厚的大气发生摩擦燃烧，可以在很大程度上来保护我们地球地面上是没有什么事情的。那么对于天文观测来说呢，它也会带来麻烦，因为有一些特定波段的辐射呢，它会被地球大气给挡住吸收掉了，这就意味着我们在地面上就没办法进行那些特定波段的观测。
所以所谓的透射窗口就是说，在一些波大范围里面呢，这个来自于宇宙、来自于地球外部的这些辐射呢，它可以很好的透过地球大气就被吸收掉的程度是很低的。这就意味着我们可以在地面来在那些波段进行观测。比如说这边最显著的一个就是可见光波段。当然为什么叫可见光呢？这也有可能是因为地球大气刚好让这个波段的光进来，主要是太阳的光进来，然后我们人类的眼睛可能在长期的演化里面就适应了这个波段的辐射，所以说我们眼睛就只能看到可见光这个波段。好，这一节我们就介绍到这边。同学们大家好，在这一节里面呢，我们简单的介绍当前的各个波段的一些知名的望远镜，以及将来在建造中的一些大型的望远镜。那么这个图里面显示的是位于美国夏威夷的凯克望远镜，这是由两个10米口径的望远镜所组成的一个当前威力最大的光学近红外的一个望远镜。那么对于这种很大型的望远镜呢，通常它们的镜面不是一个单一镜面的透镜，相反它是一个反射镜，而且是由很多小块的望远镜所拼成的。那么这个望远镜做出了很多很重要的发现。那么这个图显示的是我2015年的时候去这个圣地进行打卡的这种拍照。那么这个是很有名的叫圣大望远镜，这是欧洲南方天文台的，它由四台8.2米的一模一样的望远镜 所构成的一种阵列，所以它可以进行很好的这种干涉的观测，可以达到非常高的角分辨率。那么这个望远镜也做出了很多重要的发现。这个表格里面列出的是一些已有的还有建造中的大型望远镜，特别值得一提的就是其中的这三个，一个是圣大望远镜 ELT， 那么它的口径将会达到39.3米，就是非常惊人的这么一个大型的望远镜。还有一个是我之前提到的30米口径的望远镜，那么这是国际合作的望远镜，中国是有参加在里面的。另外一个是叫 GMT， 这是一个24.5米的望远镜，这个是很有名的丝绒数字化巡天，它的望远镜的口径并不大，只有2.多米，但是它所做的巡天所获取的遥远的星系还有类星体的数据是非常的惊人的。那么这个望远镜的这个项目巡天项目呢，可以说是有史以来最为成功的一个巡天项目，它产生了非常大量的这种科学的文章还有科学的重要的发现。那么这个就是大家耳熟能详的哈勃太空望远镜，它是86年发射上天的，直到今天还在兢兢业业的工作着。当然它中间经过了好几次的这种维修，有故障呢把它排除掉，还有每次维修还可以更换增加新的仪器，使得它的科学能力不断得到扩展延伸。那么这个望远镜呢是建造当中的叫做韦伯太空望远镜，大家会把它认为是哈勃太空望远镜的接班人。那么哈勃它主要是在光学紫外波段，那么韦伯太空望远镜呢它主要是在红外波段。哈勃望远镜的口径是2.4米，而韦伯呢达到惊人的6.5米，而且大家可以从这个图上看到，这个望远镜它在发射之前要是折叠的，到了太空里面要打开，而且因为它是工作在红外波段，它得保证处于比较冷的温度，所以它要有一个类似于遮光板挡住来自于太阳的辐射。那么这个遮光板打开以后，将会有像几个足球场、几个篮球场那么大的这种尺度，所以说这都是需要非常高的这种技术才能实现。那么这个显示的是世界上最大的可动的单天线望远镜，它的口径达到100米，这是美国的绿岸望远镜。这个是我们前面提到过的中国天眼500米口径的球面射电望远镜。那么这是尊敬的南仁东先生，那么大家认为他就是 FAST 之父，也就是这天眼之父。如果没有南老师这样的人，他既有很好的科学背景，也有很好的工程技术的背景，那么天眼是不可能建造成功的。那么天眼所在的这个地方呢，以前是一个基本上人烟很稀少的一个地方，现在呢已经成了一个很好的建成了一个很好的叫天文小镇，所以说它完全是改变了当地人的这种日常的生活的情况。那么这个图显示的是射电波段里面一个很重要的技术，叫瞬长基线干涉仪干涉技术这种。那么这边有个公式显示的就是望远镜呢有个很重要的参数，就是它的角分辨率有多高。那么它的角分辨率呢就跟它的观测的波长还有这个望远镜的口径大小有关。那么这个角西塔如果越小，就好比是你一个尺子呢它的刻度越小，所以说呢它去刻画这些天体，去描述这些天体，它能达到的精度就越高。那么对于射电波段呢，由于它波长比较长，那么即使口径做得比较大，西塔还是会偏大。所以人们就想到一个方法，
如果用射电望远镜组成一个阵列，然后这个阵列里面离得最远的两个望远镜的距离就可以等效于这个望远镜阵列的一个有效的口径，这样子就可以达到非常高的角分辨率。那么这种技术呢，在射电波段是比较容易实现，所以说主要是在射电波段得到应用。当然在近红外波段也有类似的干涉测量的技术的实现。这是美国很有名的叫做扩展的盛大天线阵，这是由几十个天线构成一个 Y 字形的一个阵列，它们最远的两个望远镜距离可以达到几十公里，这样子可以有效的侦察基线，从而达到很高的角分辨率。那么这个毫米波望远镜的阵列呢，叫做 ALMA， 这是放在智利的大概4000多米的很干燥的一个沙漠里面。因为是前面我提到过，毫秒波的观测呢，它容易受水汽的吸收，所以说这个台子是非常的好。首先很高，然后又是沙漠，非常干燥。那么 ALMA 这个望远镜阵列呢，可以说是地面上最具威力的一个望远镜阵。那么它的造价也是非常的高，它可以达到无与伦比的角分辨率。那么这个图是很有名的，叫做黑洞的照片。这个呢是由地球上的主要是八个地方的毫米波段的望远镜组成一个阵列，其中就包括我刚刚提到的 ALMA， 因为 ALMA 在这个阵列里面的贡献是最大的。由于这些望远镜呢，它遍布整个地球的各个大陆，甚至包括南极也有一个这样的望远镜，所以说它达到的基线就是我们地球的尺度的大小，10000多公里，因此它可以达到非常好的角分辨率，从而使得人类历史上第一次有办法对超大质量黑洞它直接进行成像。那么观测发现的这个黑洞的图像看起来，大家看这个挺好玩的，有点像面包圈啊，有点像蜂窝煤啊等等，你都可以去想象。那么这样的一个图像跟爱因斯坦广义相对论，人们可以进行数值模拟来预言，哎，这样的超大质量黑洞它的照片应该是什么样。那么你会发现观测跟理论预言是非常好的吻合，所以说这也是一次理论跟观测非常好的结合，一个非常重要的一个成功。那么这样的观测里面呢，由于有这么望远镜的阵列，它这个观测产生的数据量是非常大的，所以这过程里面呢，需要非常艰难的、非常大量的这种数据的传递还有处理，通过复杂的计算，最后才能得到这么黑洞的照片。那么有了这么一个黑洞的照片，可以算是我们了解这种超大质量黑洞存在的一个最为直接的一个观测证据。那么这个图显示的是平方公里阵列望远镜，那么这个是一个在推进中的国际的合作的大项目。从它的名字你可以看到，它最主要是要使得这个望远镜阵列的成千上万个望远镜，它们总的加起来的接收面积要达到1平方公里。而且这一个平方公里阵列的望远镜呢，它的绝大部分会分布在澳大利亚，还有一部分分布在南非，所以说这就可以保证有很长的基线，从而达到非常高的角分辨率。那么平方公里阵列呢，它对于这种望远镜，你想一下，成千上万个望远镜，所以说它的耗电量是非常惊人的，另外它的数据量是更加的惊人的。所以说天文学家呢，往往会根据别的学科工程技术发展的趋势预言，到某个时刻工程技术就能满足天文望远镜所提出的这种非常高的、非常极端的这种要求。那么关于这个盛长基线干涉仪，你可以想象，我们如果要把基线拉长呢，拉得比地球尺度更大的这种尺度上呢，那我们就可以做空间盛长基线干涉仪，我们可以把射电望远镜放到太空里面，这就是空间 VLBI。 那么这个是红外波段的一个很有名的太空望远镜，叫 Spitzer 太空望远镜，那么它做出了很多很重要的发现。那么这是在微波波段的普朗克太空望远镜。那么前面我们提到的，目前我们对于宇宙中物质组成各个成分是多少，那么这样的观测结果主要就是来自于普朗克卫星的观测结果，它是通过对微波背景辐射进行了很好的观测而得到这些结论的。我们来看一下紫外波段，这是建造当中的叫世界空间天文台，也叫紫外，它主要是工作在紫外波段，这个是由俄罗斯跟西班牙所主要推进的一个项目。那么这个是很有名的 Chandra X 射线太空望远镜。那么这个望远镜呢，它最大的特点是它在 X 射线能成像，而且能成很好的像，它达到 X 射线望远镜的最好的一个空间的角分辨率，可以小于一个角秒。那么一个角秒是什么概念呢？一度可以分成60角分，一个角分可以分成60角秒，所以说一个角秒是非常好的空间分辨率。这个望远镜从99年上天呢，直到今天还在很好的工作着，
他也做出了很多很重要的发现。那么大家可能注意到，空间望远镜有这么一个传统，它在上天之前可能叫的是这么一个名字，上天以后正常工作以后呢，通常会以很有名的物理学家或者天文学家来命名，就像这个 Chandra X 射线太空望远镜。接下来这个 X 射线望远镜叫 XMM 牛顿 X 射线望远镜，所以你可以想象它就是以牛顿的名字来命名的。同样的，它也是99年上天的，直到今天还在很好的工作着。那么和 Chandra X 射线太空望远镜对比呢，它的角分辨率会差一些，但是它的接收面积要大得多。所以说呢， Chandra X 射线太空望远镜跟 XMM 牛顿望远镜呢，它们两个是互补，是当前 X 射线巡天能力最强的两个太空望远镜。这是我们中国的硬 X 射线调制望远镜，也就是有名的慧眼。然后这个是中国跟法国联合制作的一个叫 SWARM 的一个伽马射线能段的一个太空望远镜。那么这是伽马射线波段的另外两个太空望远镜，一个叫 GLAST， 后来它被命名为费米，这是以很有名的物理学家费米来命名的。另外一个是 INTEGRO， 所以它们都主要是在这种硬 X 射线到伽马射线能段来对宇宙进行观测。那么这个显示的是阿尔法磁谱仪，这是由美籍华人诺贝尔奖获得者丁肇中教授所领导的一个放在国际空间站的大型的接受宇宙线粒子的高能粒子的这么一个探测器。那么它主要的一个研究科学目标就是要寻找反物质，了解暗物质的起源等等。跟这个类似的，这是我们中国的暗物质探测卫星，也是悟空号这个卫星。那么悟空号卫星呢，它在很多性能方面呢是比前面这个阿尔法磁谱仪有了很大的提高。这是悟空号上天大概一年多以后他们所给出的一个重大的发现，这是发表在自然杂志上的。那么这个结果是给出了目前对高能电子能谱的一个最为精确的测量。那么跟别的设备相比，它能达到很宽的能段的覆盖，而且它很精确地测出了电子能谱它存在一个折断。另外在大概 1.4 个 TeV， 也就是 1.4 乘以10的12次方电子伏特的地方，发现有一个凸起的信号。那么很多人猜测这个可能跟暗物质的湮灭过程是密切相关的。这个图显示的是日本的超级神杆的中微子望远镜。那么我们知道中微子跟物质作用的截面是非常小的，所以呢想探测到中微子，那么人们通常采用的一种做法就是比如这个例子里面，我们可以在地下很深的地方挖一个很大的坑，里面放了非常大量的纯水，然后通过中微子跟大量的水，它总有一定概率发生作用。一旦发生作用以后，中微子可以把能量传送给另外那个粒子，然后那个粒子在水中的运动的速度可以超过光在水中运动的速度，从而可以产生切伦科夫辐射，基本上是蓝色的光。所以这个图里面显示的那些就是光电倍增管，它可以捕捉到这种非常微弱的蓝色的光，从而我们就知道我们探测到中微子了。那么这个望远镜做出了很多重要的发现，后面我们也会提到，比如说它探测到了来自太阳还有超新星爆发的中微子，以及解决了太阳中微子失踪之谜。这是我们中国的大亚湾中微子实验。那么我们知道中微子有三种类别，电子中微子、缪中微子、涛中微子。那么这些中微子之间可以在传播过程中互相转换，也就是发生所谓的中微子整荡这个现象。那么这也表明中微子是有质量的。那么之前这三种中微子之间它互相整荡互相转换，这总共有三种组合，其中两种组合它们这种整荡的概率是已经被测量出来的，还有一种是未知的。那么这就是我们中国大亚湾中微子实验给出了对于剩下的这种中微子整荡的概率的一个精确的测量。那么这个中微子实验的领导者是高能所的所长王一帆老师。那么由于这个发现非常重要，他们在2015年获得了国际上非常重要的一个科学突破奖这个大奖。那么有人评论到，这个可以说是中国的物理界在或者是天文界在整个历史上做出了一个最重要的一个发现。大家也知道我们在很多的物理课本里面你都看不到那些发现都是由外国人做出来的，看不到中国人的名字，所以说这个发现是很重要的，是可以写入教科书的这么一个发现。然后我们再来看一下引力波。那么引力波是爱因斯坦广义相对论一元存在的这么一个波。那么引力波呢，它的通常人们会把它比喻成是时空的涟漪。打个比方，你扔一个石头在池塘里面，那么出来荡漾的这个波就像引力波传播的这个样子。那么引力波呢，它是一种横波，而且呢引力波具有一些特殊的这种偏整的模式。
那么在15年人们直接探测到引力波之前，经常会问的一个问题就是引力波到底存不存在。那么这么多年来，人们为了探测引力波就建造了一些引力波望远镜，这是美国的很有名的激光干涉引力波天文台。那么它的探测原理就是通过一束激光打到一个分光器变成两束，然后两束在这两个壁里面通过两个反射镜在不断的折返，这个壁长是4公里，让它折返50次，这样子光程就达到200公里。同样在这个壁里面光也跑200公里，然后最后让它们再干涉，因为我们知道干涉是非常灵敏的这个过程，所以说如果一旦有一个遥远的天体产生的引力波到达我们地球，它可能对这两个不同的壁长它的光程的影响是不一样的，从而它的干涉条纹会发生的转移或者发生的变化，这样子我们就有可能灵敏的测到引力波的存在。这是因为引力波它需要达到的精度是很高的，我们基本上需要测到10^18 次方分之1这样的精度才有可能测到引力波。那么这个激光干涉天文台它是放在两个地方，一个是路易斯安那州，一个是华盛顿州，它们隔了几千公里，这也是为了保证它免得受到当地的一些干扰。因为引力波它的产生，只要是有质量的物体做加速运动就可以产生引力波，所以呢，如果你这个天文台附近有人跺跺脚或者有个重型卡车走过的话，都可能产生这种噪音的引力波，它们不是来自于天体的引力波。这就为什么我们需要有两个隔了几千公里的天文台，如果它们同时测到引力波，那么基本上可以打包票这是真的来自于天体的信号。那么在2015年，也就是爱因斯坦广义相对论预言引力波存在大概刚好100年后，人们历史上第一次探测到了引力波，就是由这个激光干涉引力波天文台所探测到的。这是来自于两个具有几十个太阳质量的黑洞，它们发生了并合，在这个剧烈的过程里面产生了一个引力波。那么这个图显示的就是放以两个隔着几千公里的引力波天文台它们分别探测到的信号，那么这个信号持续的时间只有0.几秒，如果把它做成声音的样子，那么它就是就这么一下就结束了。那么双黑洞的并合呢，可以说叫做是裸的并合，所谓裸就是它只有引力波的信号没有电磁波的信号，这是因为黑洞已经把它周围的物质全部吸光了，所以说它就没有产生电磁信号，而在并合里面只有引力波信号。那么很快的 LIGO 又探测到了第二例的双黑洞并合，第三例的双黑洞并合，这些全部都发表在自然杂志上面。那么这个是一个很有意思的发现，这也是 LIGO 这个引力波天文台所做出的发现。那么这次是不同的，这是在2017年8月17号，人们首次探测到的两个中子星发生并合这么一个事件。那么中子星的并合就跟黑洞并合不一样，它可以产生多信使的信号，就除了引力波信号以外，它还可以有电磁波段的信号，还有中微子伽马射线宇宙线粒子 的信号。所以这个工作呢，可以算是国际天文界的一个大联合。所以这个文章呢，总共发表是涉及到来自于1000个单位的大概4500名的作者，他们集体的贡献，有很多的天文项目大家都接收到这个引力波探测的预警，全部都指向同一个方向，对这个事件进行观测，其中也包括我们中国的慧眼卫星，还有我们放在南极的一个小望远镜，他们都对这个事件观测的做出了观测，得到了很有用的数据点。那么这个图就再次显示了这个双中子星并合等于是正式拉开了多信使天文学观测的这么一个时代。那么引力波信号出来以后，大概过了1.7秒，人们就看到了伽马射线爆发，然后随后就看到了 X 射线、紫外、光学、射电等等的这样各个波段的辐射。而在这个双中子星并合里面呢，很重要的一件事情就是验证了之前的一个理论预言，表明两个中子星并合可以产生非常多的这种重金属元素，其中呢就包括我们日常所见的白金跟黄金这两种贵金属。那么很有意思的是，这个发现以后呢，第二天呢，国际的黄金的股价大跌，当然有可能是因为大量的新的这个白金啊、黄金啊被制造出来，但这个确实是个真实的事实，也就是我们身上所带的这些黄金、白金的这些饰品呢，它们其实都是 N 年以前有两个中子星不顾一切的碰撞，牺牲它们自己，然后制造出来的这些贵重的元素，使得我们可以把它们做成首饰戴在身上。那么这个动画显示的就是两个中子星并合的过程，你可以看到它们并合过程已经产生引力波，在并合那一刹那的引力波达到最强。
然后在中子星并合里面能产生所谓的快中子俘获过程，那么这个过程呢可以产生很大量的重金属元素，包括一些放射性元素，最后呢它们可以释放出很多的能量。那么为了探测不同类型的引力波，人们还想要建造所谓的激光干涉空间天线，也就是说我们把 LIGO 这样子的激光干涉天文台的原理把它放到太空里面。所以天文学家设想要构建三个一模一样的探测器，它们在太空中构成一个正三角形，三角形的边长达到惊人的500万公里。那么这么大的尺度的激光干涉呢，它可以用来探测低频率的引力波，比如说两个超大质量黑洞它们互相绕转最后发生并合产生的这种信号。所以你可以看到天文学家呢，他们是具有非常大的野心的，当他们要设计这种下一代的非常强大的望远镜。好，这一节我们就讲。同学们好，在这一节里面我们一起来欣赏一些漂亮的天文图片。那么首先从我们太阳系开始，这个就是我们太阳系加上几大行星。然后这个是2013年的年底，这是中国的嫦娥三号在登陆月球以后，着陆器跟巡视器之间成功的进行了互拍。当然我们也知道我们国家的嫦娥工程是很成功的，比如最近我们是在人类历史上首次在月球的背面实现了软着陆。这个图所显示的是真正的有史以来最伟大的旅行者，这是美国宇航局所发射的旅行者一号，它在1977年就发射，直到今天还在往星际空间的方向运行着。在这么好几十年的时间里面，它旅行了大概接近200亿公里，那么这也算可以算是第一个进入星际空间的人造物体。这个是哈勃太空望远镜所拍照的这种恒星诞生的这个巨大的星云，那么那些发光的地方呢，就是刚刚形成的恒星它所发出的光照亮了这个宇宙的空间。然后右边这个图呢是很有名的叫诞生之柱，就是说它很像一个柱子，然后恒星在里面诞生。这个是很漂亮的，由很多恒星组成的一个美丽的星空，你可以看到不同的恒星具有不同的颜色，从白色、蓝色到黄色、红色。那么事实上不同的颜色反映的是恒星的表面的温度的差异，这个将来我们会进一步介绍到。那么左边这个图显示的是很有名的由哈勃太空望远镜所拍的蟹状星云，那么它是一个超新星爆炸以后留下的遗迹，这个在中国宋朝的史书里面是有记载的，它是在1054年发生的爆发。那么直到今天这个超新星遗迹看起来还很漂亮，为什么还能闪闪发光呢？那么利用 Chandra X 射线太空望远镜对这个超新星遗迹进行观测，人们就发现在 它的中心存在一个中子星脉冲星，大家可以看到这个中子星产生的喷流，还有它周围很强大的脉冲星的星分，那正是这个脉冲星源源不断地往这个超新星遗迹注入能量，使得它在爆炸大概一千年后直到今天还能很亮很漂亮。那么前面我们提到过中子星呢又叫脉冲星，那么中子星上它具有的磁场大概是磁偶极场，那么在两个磁极的方向会产生这种类似于手电筒状的这种辐射出来，然后这个辐射的这个锥形的方向呢，如果跟自转方向不一样，那么它就会发生这个所谓的灯塔模型，就是这个辐射锥就会发生转动，如果转动的这个辐射锥方向刚好扫过地球，我们就能看到一个脉冲。所以说呢，很多中子星可以以脉冲的形式存在，我们也把它叫做脉冲星。这个图显示的是一个黑洞，当然这是一个艺术家的假想图，那么在最中心它是一个很小的地方是黑洞，我们看不到，周围会存在这个吸积盘，因为气体物质被黑洞吸积呢，如果这个气体呢它具有角动量，而且它一开始不是直对着黑洞的话，它就不会直接被吸进去，因为要角动量守恒，所以说这些气体会在黑洞周围形成一个吸积盘，而且通过某些物理机制呢可以产生这种准直性很好的两个方向喷出来的这种相对论性的喷流。那么我们知道宇宙中的这个恒星呢，它们大多数时候是以双星的系统存在的，那么两个恒星呢它们质量可能不同，它们演化的时标不一样，所以 有可能这个质量比较大的恒星它演化的后期超新星爆炸，最后中心残留的天体就会这个核会塌缩成一个黑洞，然后这边这个恒星呢演化慢一点还是个正常的恒星，所以说这边显示的就是一个典型的 X 射线黑洞双星系统，那么这个形成的黑洞呢源源不断的从它的伴星正常的恒星吸积物质，最后能释放出很强的能量，这个能量很多是在 X 射线能段释放出来的。这个是我们美丽的银河，
当然要看到这样的景象在我们城市里面基本上是不可能的，因为城市里面一个是空气可能不好，还有一个就是城市的灯光污染非常的严重。这个是经过处理过的拍出来的，你看两条银河构成了类似一个环状的，所以银河确实是非常壮观的。那么这个是像我们银河系一样的另外的河外的这种星系，这是一个很有名的叫做车轮星系，你可以看到它之前可能有个爆发，然后周围形成一个环状的像个车轮一样，中间甚至还有辐条。这个图显示的是一个活动星系核，那么活动星系核呢就是星系中心的处于活跃的吸积状态的超大质量黑洞。那么这样的一个活动星系核呢，它可以释放出非常强的能量。这个动画所显示的就是如果我们能飞到活动星系核附近可以看到的活动星系核的结构，它有这个吸积盘也有这个喷流的形成。那么你可以看到这种超大质量黑洞系统跟这个恒星级质量的黑洞系统其实它们的构造上是很类似的，中间有个黑洞，旁边有个吸积盘，两端可以形成喷流，所以它们里面所发生的物理过程很可能是类似的。这个图是显示的天体有时候也是可以有爱心的，你看这两个星系互相碰撞，在互相的潮汐力的作用下，星系发生了变形，甩出了这种潮汐的尾巴，然后中间构成一个爱心的形状。这也是两个星系发生作用，其中的一个星系在上面的这个原来它是一个漩涡星系，在下面这个椭圆星系的作用下呢，潮汐力的作用下发生了变形，整体看起来它们两个构成了一个很有爱的图像，就是一个企鹅妈妈正在保护它的蛋。这个图显示的是引力透镜的这么一个结果，爱因斯坦的广义相对论预言有质量的天体它可以像我们玻璃的透镜一样，它可以对光线进行弯曲，也可以对光线进行成像聚焦。那么上面这个图你可以看到处于很远的一个天体，然后在中间这个星系的作用下，它的引力作用下使它光线发生弯曲，这样子我们可以看到遥远这个天体它形成的一个像，这个情况里面由于对的比较准，它基本上形成一个环形，这就是很有名的爱因斯坦环。那么下面两个图像显示的就是你的对的方向稍微有一些偏差等等，它会出现一个遥远的天体呈现出四个像，这个就是很有名的爱因斯坦实质。那么在这个图里面呢，如果你很仔细的看，你能看到遥远的一个天体呢，它被处于中间的一个巨大的这个引力结构，就是星系团，因为星系团质量很大，它也可以起到很好的引力透镜的作用。遥远这个天体可以成的一个像，就是在旁边类似于，大家注意看，类似一个很细小的这种弧形，这也是一个引力透镜的结果。那么这边我给大家展示的是国家天文台的研究人员，他们利用哈勃太空望远镜发现了一批全新的这种强引力透镜的系统。那么宇宙大尺度结构呢，前面我们提到过整体有点像一个纤维状的结构，所以这边显示的是一些巡天对星系进行巡天得到的，把星系它们在宇宙中三维空间的位置标出来，你会发现它们形成一些结构，比如左下角这个地方看过去有点像长城这么样的一个结构。那么这是一个更细致的巡天，上图是来自于真实的观测数据，你可以看到像纤维状，就是所谓的宇宙网的结构，它跟下面的数值模拟得到的这种宇宙大尺度结构是非常的相像的。那么这个图很有意思的展示了我们所谓的可观测宇宙，因为我们知道我们的宇宙起源于138亿年前的一次巨大的爆炸，那么由于光的传播是有速度是有限的，也就意味着如果我们有办法看到的宇宙，最多我们也就是看到138亿年这么一个尺度的宇宙，这就是可观测宇宙。那么在这个图里面呢，它当然不是按比例展示的，中心是我们的太阳系，然后再往外看当然是美丽的星空，除了银河系你能看到各种各样遥远的星系，再往越早的时候看，那么这些星系呢它的块头呢会更小，形状会更简单，那个因为越早的星系它还没有经过足够的时间的演化，所以它就会比较简单。事实上我们在这个地方看到的这些信号都是遥远的天体在很多很多年前发出的光，经过这段时间传到我们地球上的，所以我们看到的都是这些天体在很早以前的样子，所以天文学的观测在一定程度上可以认为是个考古学，我们看到的都是他们很早以前的样子，今天他们怎么样呢？有可能已经死亡了。那么我们在往远的地方能看电磁波段，最远能看到的就是微波背景辐射。那么超过微波背景辐射呢，我们如果想再看得更远呢，有两种可能的手段，就是中微子还有原初引力波，但是这两个方面的观测目前还没有实现。那么在这一节的结束之前呢，我想跟大家分享两个很好的名人名言，一个是来自于
康德，他说过，世界上有两件东西能够深深地震撼人们的心灵，一件是我们心中崇高的道德准则，另一件是我们头顶上灿烂的星空。还有一句是爱因斯坦说的，宇宙最不可理解的事，它是可以理解的。好，我们这节就到这里。